Hello， 大家好，我是喵星，今天给大家试玩这款背景设定在探索银河系中不同类型的星球之间的游戏。我们将做一名追求自由和全新生活的小盗贼，和同伴们一起冒险的故事啊！这就是我们的主角了啊！我们话不多说，直接开始游戏。好，刚一进游戏就看到，有一个人在吃东西啊，就进入了一段动画 CG。Hungry? So, finally Zerek Besh is here. Each of you represents some of the most powerful criminal organizations in the galaxy. Pikes, Crimson Dawn, Huts. It's a golden age for the underworld. The Empire's little Death Star gets blown to pieces and the law is distracted by a rebellion that won't quit. It's an opportunity to make millions. But, to my surprise, one of you sends a spy into my own house when I thought we all could share this feast. Enough, Sliro. I didn't come all this way to listen to lies while your Zerek Besh rats skim off our spice lanes. Shuto. You know, my brother was heir to the family fortune. He's gone now. Do you remind me of him? He always came first. Even at dinner. If he'd finished his meal, he'd just take my plate. All I could do was watch him chew. Go hungry. What is the point of this? If Zerek Besh wants partners, forget it. Been done. Doesn't work. Partners? Weren't you listening? I'm starving. It's time to eat. 好，刚才这一段 CG 呢，就是各个犯罪大佬之间的一个故事啊。然后这个时候，咱们的镜头终于给到了我们的主角，也就是叫做凯维斯啊，咱们就直接称为凯。This'll work, right? 而我们主角凯的一个目前的身份呢，是一个这个小盗贼啊。所以说，游戏的任务当中啊，经常就会出现我们要去做一些这个任务啊，偷窃任务啊，什么潜行类型的一些任务活动。下面这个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宠物啊，它也是能够帮我们进行一个前路活动的啊。行，我们现在终于可以操纵我们的主角了啊。不过这的话呢，它是一个这个电影的那种展现的手法，可以看到啊，上下呢都有这个黑边。行，咱们就跟着咱们的这个宠物走，就可以来到一个地下室啊，一个地下空间当中。前面就到了啊，这里的话呢，因为它是一个这个星球大战的一个背景故事啊，所以说的话，各个外星人都有啊，长得什么样啊都不奇怪。You're leaving a lot of money on the table. Don't know the crew, don't like it. If you change your mind, let me know. 好，咱们的这个小宠物啊，就吃上饭了。No. But this 包括这个布兰姆给了我们一个旧的数据穿刺，这个数据穿刺就是类似于这个开锁器一样的存在。但咱们现在要做的什么呢？就是要去修复它，因为它是一个破的啊，一个坏的。It's gonna get you killed. That's another way of putting it. You've got no crew, Kay. And you keep going it alone with high-risk scores that just go sideways. You want it done right? You do it yourself. I get it. You've hit some bad luck. Bad luck? I'm out of marks, I'm broke, and I live in an attic. Why don't you stick around the Broken Hoof tonight? Fix yourself some dinner. Let me set you up with something small, an easy hustle. Or you could just give me that job on your pad there. Nice try. Then I got plans. Take some credits.
For the data spike. I'm good. Then I'll put it towards your rent. I said I'm good, Bram. 好，可以看到啊，他是说要给我们一些信用点，而这信用点呢，就是咱们这游戏当中货币啊。我们这个的话呢，就先走。而我们的凯的这个背景呢，就是我们是一个这个干大事的人啊，就到各个地方去偷盗。而我们的凯的梦想呢，就是想去离开这个星球，前往更广袤无垠的一些这个银河系当中进行探索啊。可以看到，我们刚出来呢，就看到一些这个无人机什么的啊，就往前走，去到前面的别墅去了啊。这里呢，刚好好像还在开一些什么，这个庆会什么的啊，一直在放烟花。而我们的这个数据穿刺坏了啊，我们哪都去不了，所以说我们得去找这个普里班啊，去商店那里修复一下我们的这个东西。我们就往前走一走啊。按 Tab 键可以显示位置，我们屏幕正上方也可以看到这个黄点的位置，也是我们的任务点的位置啊，或者说。Tab 可以看到我们的任务指示。好，这个在前面修这个东西机器人的，哎，就叫做普里班，哎，就是给我们修这个数据穿刺的存在。应该是赫特语啊，用的赫特语，可能是赫特种族啊，外星种族什么的。Come on, I just need my data spike fixed. 但可以看到啊，咱们的凯和他其实是老相识。Because the forged identicards in that vault are the only way I get off this planet. I'm done with Kanto. Good. Only options I got here are sixth kin or prison. At least someone like me has a shot at a decent score. Maybe even see the core worlds. Breven, you help me one last time, and we never talk again. Eniki, kutupa numa jeche kopa. Pasapata jo peupa vepta chakrita. 好，所以说对话结束之后啊，他也愿意帮我们修复这个数据穿刺，但是要我们提供一定的信用点数。而我们这里的话呢，就要去想办法自己去赚一个100点啊，我们就得在这个地图当中，哎，去搜刮一下。像有些地方它就有些这个废旧的一些零件，你都可以拿去卖啊，或者说地上有些这个。信用点你可以直接捡，那我们这里的话呢，就去搜集一下啊，把这100的信用点数收集到，咱们再说。咱们刚好也在这附近转一转啊，可以看到啊，这里都有很多的损坏的数据板啊，都可以拿去卖钱的。你靠近了，它就会给蓝色的一个标识进行一个显示，咱们就稍微找一找。OK， 这里有个小房间，这个小房间里面就有差不多20的信用点数。咱们都来捡一捡啊 ，OK， 然后我们再继续找一找。好的，我们这里捡的废品也差不太多了啊，就可以找到这个商店呢，随便进行一个这个出售啊。我们可以把这些东西呢全部给它卖掉啊，就卖了79块钱。卖完之后，我们这里的话呢，加上之前的，应该就凑齐了100点信用点数啊，我们就可以进到这个普里班啊的一个这个位置，然后让他帮我们把这个东西修好。好，我带钱来了，拿着别再回来了，就当是谢我啊。所以说跟我们主角扯上关系的人，好像都对我们不是很看好啊。有了这个好的数据穿刺之后，我们就可以在这进行模拟了。这里旁边就有个锁，咱们可以来用。它干嘛呢？就是听这个声音啊。我们可以看到啊，它这里就是要聆听掌握这个节奏，然后再进行左键啊，就可以就叮。就这样子啊，你就可以成功啊。但这个锁是比较简单的啊，后面其他的就会比较难。然后我们就获得了一个什么坎托币啊，它应该是这个一些比较有用的货币。那我们接下来的话呢，就是要前往我们的这个俱乐部啊的底下去寻找一张伪造的身份证，这样我们才能够逃离这个星球啊，前往这个广袤无垠的银河系啊，去探索更多的星系啊。那这个的话呢，我们就直接出发去到这个俱乐部。俱乐部呢就在这个路啊。可以看到啊，这里灯红酒绿的啊，这个颜色也是非常鲜艳，对吧？一看就是非常的嗨呀啊！那这个的话呢，咱们来到这个门口，今晚忙不忙？你不能进，凯，俱乐部里的老鼠够多了啊！哎，咱们亲切的称呼凯为老鼠啊，就我们的主角凯维斯啊，为什么呢？因为咱们就是个窃贼，所以说叫老鼠啊。那咱们这里先不管，我们总有办法能进去，对吧？哎，旁边哎，咱们作为一个老鼠就有老鼠的觉悟，对吧？
猫有猫道，鼠有鼠道啊，咱们就是老鼠道啊。好，这样的话，我们先把这个开掉啊。开完这个，咱们就能够进去了。我们接下来就沿着旁边这里啊，按 E 键，咱们就可以一个钩锁，完了再慢慢的就爬上来了啊。这就是我们的凯维斯啊，不愧是小窃贼，就这么的强啊。上面咱们再慢慢爬，对吧？正门不让进啊，侧门还不让吗？对不对？还不是进来了啊？直接下来，按 C 键是往下降啊。行，这的话我们按 Q 键可以指挥我们的这个尼克斯，也是我们的小宠物啊，去进去啊，去开那个按钮啊。所以说有的地方咱们人进不去，但宠物进得去，咱们也能进去，对吧？行，这里也是马桶啊，咱们试一下啊。等会儿让我出去。好shit啊，这厕所啊，咱们也说从厕所进来了，来到了这个俱乐部的内部当中啊，而且不是走的正门啊。但来到这里之后，我们就要进行我们的主线任务，偷走这个办公室当中的伪造身份卡了。我们快到了，身份卡呢就在我们面前的那个老板的那个房间当中，我们就得想办法下去啊。这的话我们能跑就跑着吧啊，不过尽量不要撞到人啊，不然的话等会儿他说哇你这好有嫌疑啊，就给我抓了怎么办，对吧？行，咱们赶紧下去。沿着这个小道咱们就直接走。来到这个俱乐部，哇，看到没有？这个俱乐部啊，说实话还挺嗨的啊。旁边这里有个蓝点儿，咱们先别急啊，咱们摸点东西。垃圾它也有这个垃圾存在的价值，对吧？这里还有吗？还有个倚靠，咱们也能靠上去，看到没？我们也来欣赏一下。哎呀，对吧？外星球的这种俱乐部还真没体验过啊。旁边这个人也靠在这里，哇，长得跟个外星人似的啊。很真实，很外星人，这很外星人啊。行，这个的话呢，我们就直接进去啊。然后发现被一个保镖给拦住了。我是凯，赶紧让我进去，你不在宾客名单上。不让我们进，然后我们就开始扯谎，对吧？这是我们作为窃贼的经常的这个用到的技巧。那普利班应该付更多的钱，我们可以贿赂，也可以蒙骗啊，我们可以蒙骗一下。听着，你知道我是谁吗？老板正在见我呢。结果他就哈哈哈哈啊，快滚啊！他比我们更了解老板啊，那咱们就赶紧走了啊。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咱们就总是有办法的，对吧？我们就直接得去想想别的办法。这里有个吧台，有个外星人啊，外星小姐姐，长得更人类一点啊。行，然后告诉我们这个保镖叫做弗雷尔，他脑子里就2件事啊，赚快钱和飞行摩托，对吧？咱们了解了之后就可以对症下药了啊。爱得要死啊，他特别爱他的这个车啊，所以说我们了解了这个信息，我们再去蒙骗他，就可以更好的蒙骗成功，对吧？行，咱们就靠近。然后跟他说，再次蒙骗一下。你认识骑 T85 的人吗？那是我的车。好，不错的摩托啊，但是外面有些小偷想要跟他动手动脚。他一听，哇，瞬间炸毛。什么？我刚买的新车你就要给我偷了？不行，我得去看看。好，他就赶紧走了啊。好，趁他走了，咱们直接，我也走了。行啊，咱们各干各的事儿啊，互不耽误啊。这就是咱们的主角凯的一个能力，对吧？睁眼说瞎话，不管这么多先把这个门开了。那么接下来就按 C 键先前行，因为它主要前行偏多啊。我们这的话就可以按 V 键击倒毫无防备的敌人，一个大逼斗就直接倒地上去了啊。我们就继续往前走，这个时候咱们别急，把这门一开前面没有人了咱们就直接冲进去。进去之后，我们就可以拿到这个卡了。这个卡的话呢，就在这里咱们直接用我们的数据穿刺把这个地方给它打开一下好，2次成功，咱们就能够开锁我们就可以拿到这个新的任务物品了，就是我们的这个伪造身份卡这个时候就有人发现我们了，然后我们按右键可以开火开崩，1枪2枪结果我们受点伤也没事结果他们都会掉这个血药，看到没有？那个针就这个血药，等会儿这里还有个人，然后下面就我们的血量可以看到好，我们这里换这个弹呢，它也是要那个的我们这里已满怎么办？我们按巨键直接使用，把血补满，然后我们再把这个东西拿了。包括我们的宠物好像也会帮我们拿这个东西行，捡一下，捡不了了，咱们就直接走。现在我们被发现了，就全力逃跑赶紧撤呀，对吧？你去偷老板的东西还被抓住老板今天赛马了然后这保镖还不称职，你还骗他，那不赶紧跑嘛，对吧？所以说为什么我们的这个主角凯呢，就经常被人那个说不要牵扯太多，对吧？因为确实这个对吧，老是干一些偷鸡摸狗的事儿那没办法，为了自由而战行，
行，这里又来人啊！我们可以按 Q 键指挥这个尼克斯， Get him, Nick. 然后攻击。哎，等会儿，好，过去了之后我们再靠近，然后再按 V 就可以把他给直接放倒。然后这个人听到了，没事儿，一枪两枪直接搞定，换个弹。好，右键。啊，完了，别急啊，直接打死。Get cover, Nick. 小心，下面还有。不过没事儿，咱们火力覆盖啊，前面非常简单。还有吗？应该没了啊。行，然后我们接下来就可以攻击。哎，试试啊！哎，试试这个宠物，然后咱们靠近，直接啪一个大逼斗啊，直接倒地。啊，然后我们就可以走了。我们接下来就继续逃跑啊。右边这里啊，咱们直接穿过去，穿过去之后，然后我们就直接过来。过来了之后，然后哎，我想想往哪走啊？哎，我看看，我记得有个通风管道，咱们得从那个通风管道啊跑出去才行。毕竟你走正门，这个时候不得被人堵死 I 啊 never！counted on getting caught. 啊，没想过自己会暴露，坏了啊！看来对我们的这个自己的能力啊，非常的自信啊，结果翻车了。然后我们这里的话呢，再爬梯子，赶紧上去走人。OK， 行，上来之后，咱们再啊拨开前面的这个啊通风管道，咱们就可以出来，来到一个广袤无垠的大世界了啊！ Identity card. 行，身份卡到手，咱们就得回到咱们的猎体酒吧 We lay low for a while. We don't leave 啊 yet. 待在阁楼不要出去。好，咱们直接下来，下来之后继续往前走。行，直接爬。OK， 我们接下来就是赶紧回到我们的酒吧啊，酒吧当中。OK， 行，这里居然没人啊，快跑！有人啊，说回我刚刚说的那句话 Come on. 啊，回到酒馆，咱们才能够真正的安全。快走！ No, OK， 终于回来了。 that's a 布莱姆也不在 conversation I 啊 don't。need. 现在的话呢，如果看到我们紧急的跑回来，对吧？这布莱姆肯定也会非常那个啊。我们就回到我们自己的房间，我们刚才就从这边出来的，我们现在就赶紧回去。OK， 回来之后就会进入一段啊动画 CG， Bram, I don't want to talk 然后 about 看到我们的布莱 Thought you could 姆 just walk 就在这里啊， Two 布莱 of the 姆。 most valuable scan docks in Kanto. I told you, Kay. Six kin will have your head. Hey, Ren! We know you're here. Let's make this easy. 凯维斯，结果来找我们了。但是布兰姆人还挺好的，对吧？愿意给我们打掩护。来，咱们看一下后续的情况。 No, no, no. Come on! She's not here. Liar. 第六血统杀手 I 啊， think I want my 看来要被追杀了啊！ I'm done with that kid. In fact, I'll help you find her. No. You'd slow us down. 完啦，我的布莱姆大叔啊，直接就中一枪，酒馆还被砸了。 Bram, It's nothing. your leg. It's nothing. This is a new crew. I risk. Whatever it takes, you finish this job. 好，布兰姆给我们来了一个新的任务，完成这个任务，我们就有钱买一架这个飞船，然后离开这个星球了啊。 For good. I'll come back. No. You won't. 好，现在咱们就开始新的啊，真正的开始了啊。OK， 我们要去与队员会合， Skins all over 到处都 the 是 place. 第六血统的人，我们不得被发现，也是我们要前行离开这里啊。得往左走， So it's true? 好，小心点儿， Hate you guys. 与咱们的队员会合，咱们还有一批队员在等着咱们啊， Don't know. 小心一点就好啊，该跑跑。 I heard she has 该停停 above the cantina. OK， 我们看一下往哪走啊。
OK， 我们从这儿呢就可以爬上去这个垃圾桶这里啊，果然如此啊！看到黄色的地方，咱们就可以直接上。好 ，OK， 这样的话我们就终于上来了。好，我们接下来继续往前走。这里还有一些钩索的位置啊，咱们也得荡过去。好，影响不大，咱们从这儿下去，然后再穿过去。OK， 过来之后，咱们再往前继续走啊。这的话，咱们得小心点。啊，普里班被他们给抓了，所以说给我们修复了这个穿刺数据，就被抓了啊。所以说他们的想法是对的，对吧？和咱们主角扯上关系，那不就完蛋了啊。OK， 这时候进入了一段动画的 CG。 Mount up. Where are you from? 这就是我们的一批队友啊，我们就是跟他们一起去新的地方。You're local. Yeah, but I never get to see it like this. 好，可以看到这个就是赛马，就是我们之前所说的俱乐部老板看的赛 What's the 马。 mark? The boss named Sliro runs a syndicate called Zarek Besh. They're new, they're rich, and rumor has it they've got the underworld scared. Which means security. Enough. But a fortune for us if you can get to his vault. Password override. You and your little friend there better be as good as Bram says. 好，咱们接了这一单之后啊，这就是这个布莱姆给我们的那个委托。 Stop. 这个委托咱们做完之后，就有足够的钱去买飞船。所以说自己的队友的，咱们也全都不认识啊，初次谋面。但布莱姆极力推荐我们啊，觉得我们的能力很强。那他们把我们放在这儿，然后就交给我们了。所以这一单我们要自己完成。OK， 来到了一个新的地方啊。 Onion, how are we kicking this off? When you're in position, we'll attack the main entrance. Your 好 job is to 到达位置之后，他们就开始攻击大门。我们要做的就是潜入进 You 去 guys，don't mess around. 然后偷他的这 When 个 you get 保险库里的 boss 东 like 西。 Sliro, you have to mean it. 哦，要对付这个老大啊，也是我们刚开始开局的那个老大 Enjoy 啊 the。view, Nix. One way or another, it's the last time we're gonna see it. Hope Bram's okay. Taught me so much. And look how I paid him back. 希望布莱姆没有什么大碍啊，他教了我们很多新东西啊。那么这的话呢，就继续走。 Think 前路这个豪宅啊，我们直接过去。OK， 哇，可以看到啊，又爬山啊，又爬这些 Come on, 东西的 Phoenix. We gotta climb. 啊，只能说身手还是比较敏捷的。 Denian, I see a tower up ahead. Could be my way in. You're the thief. 咱们要从前面那个塔呢爬上去。OK， 就等我们的信号了，我们就得想办法继续过去。 Don't look down, Nix. 别往下看啊，因为下面很高啊，搞不好就失足掉下去，那就粉身碎骨。 Denian, I'm looking at the mansion. Exactly how rich is this Sliro guy? He's top 5 outer rim for sure. Sliro built Zarek Besh from the ground up. And 这边咱们得往右走啊， it's his own personal 然后往下 empire. Other than that, nobody knows. 然后再往右，哎， You 怎么 sure 往上 know 跳 how 了 to pick 'em- 好，咱们就直接过来，继续往下啊，咱们得爬墙爬过去，我去啊。OK， 我们终于下来了，然后再继续穿过去啊。我们这里看看怎么走啊，得小心一点了。好，从这咱们直接荡过去，然后直接跳爬上去啊，咱们就得从这儿前行进去。
走，继续。OK， 咱们直接冲刺跳跃，然后再跳。哎，这样的话我们就算是上来了。咱们从这里就可以爬上去了啊。Kanto really does look a lot different from up here, huh, Nix? Can't believe we might finally leave this place. 终于可以离开这个星球 I 了。 don't know. Well, we wanted 咱们 a 终于 shot at the 潜入 gate. 这个 This is 位置 it. 啦，这个豪宅。 I'm in position. OK， 终于到位了。 Get inside. 好，咱们和这个队员发送了信号，然后大批量的火力都会被吸引过去。那我们现在的话呢，就是要潜入到中间那个门那里啊，准备进去。OK， 咱们就慢慢走啊。按 B 指挥尼克斯，可以感应出附近的敌人 Someone nearby? 啊。附近有人吗？有一个。好，咱们走到这个草里，然后按 Q， 可以 We need to stairs. 可以让这个尼克斯，完了被发现了，直接走啊！2枪直接带走，我们给自己打一针，躲在草里啊，看看有没有别人发现。然后这里有个人，哎呦，发现我了，没事儿啊，什么潜入啊，一点都不用潜入，直接杀进去。哎，真的是啊 ，Holy shit 啊！行，咱们直接走，一枪、2枪、3枪、4枪，搞定。哎，一切的恐惧都是来源火力不足罢了啊！进来之后，我们直接数据穿刺。好，咱们把这个门打开之后，就赶紧进去。OK， 总算是进来了，我们就可以搜索这个区域。然后的话呢，去我们的这个保险库的位置。然后也要小心啊，它这里是有些这个摄像头的啊。OK， 咱们慢慢的探索，边探边看，关闭电源。OK， That should do it. 好，这样的话呢，就不会有那个激光门了，我们就可以从这个门那边穿过去了啊。OK， 哎，左边还有一些东西，咱们可以拿一下。啊，后面的这个戒指应该都类似于奢侈品，可以拿去卖钱。 We gotta avoid them now. 有摄像头， Nick, 完了。 they saw us. 行，咱们直接打爆， There's a turbo lift. And of course. 贴连2枪，直接搞定。别急，上面好像还有。来了，来了的话，我们就潜入保险库儿。坏了啊，这波都不用潜入了，看有没有机会吧。哎，这里还有。没事，咱们慢慢杀啊，也能杀进去的，别慌。好，搞定。走，捡一下这个药，咱们给自己扎一针，别急，然后再把这个药捡一下。去死，药捡一下，好，走，咱们直接冲。走。OK。行，这个摄像头可以打爆啊。然后这里有一个这个激光门，咱们得把这个门关了才好进去。咱们得想办法把这个进入警报先给它关了再说。OK， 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边，应该有个关激光门的啊。然后这里还有摄像头，等会儿我看看在哪，在那上面。好，直接给它打爆。好。别急，咱们直接，捡下这个东西，然后咱们把这个门打开，进去看一下啊。我这里有一个警报，咱们得关一下，把这警报先关了。OK， 行，没有任何问题。然后我们再看看这边还有什么东西，咱们都可以拿啊，什么粗纹布，一看就是后面制作用的啊。好，这里还有一个哦，这个加血的，这门咱们打开，看有没有血可以加。进来之后，咱们把这个电源关闭，我们就可以把那个激光门关了，我们就可以回去了啊。OK， 其他的应该没什么东西了，我们就直接撤。OK， 直接走啊。哦，这里还有一个通风管道，哎，神奇啊！没事，看样子它哦，这里还有一个水路数据穿刺的位置，咱们都看看啊，有什么东西。好，就是要听这个声音，跟这个节奏走才行啊。行，它这里还有很多的什么戒指啊什么的啊，都是可以拿去卖钱的啊。
行，走了。那我们就先不走这个通风管道吧啊，我们先去走一下之前的那个激光门的位置。我记得这个地方是一个激光门的位置啊。好，这里有个电梯啊，咱们就直接坐电梯上去。那通风管道爬去哪我也不知道，估摸着后面有一些可以搜集的东西吧。好，我们现在已经在漩涡升降这里了，也说我们离目标地点越来越近了。This is Lero's place. They're not coming. Yeah, just more Zarek Besh. OK， 我们尽量小心一点。前路保险库啊，没事啊，咱们把这个敌人消灭了，对吧？全部解决掉了，那也算一种变相的前路。攻击攻击攻击，直接带走。行，然后又被看到了吗？等会儿啊，咱们从这电梯上来的，然后我们得去前路这个保险库。咱们这个保险库我看看怎么走啊。这个红色激光门咱们肯定走不了的，必须走左边。左边咱们小心一点。然后后面看看有没有能够把这些什么警报都关闭的啊的地方，咱们都得去看看。这里有个数据穿刺的位置，哎，开不了，应该不是这儿，那咱们得往这边走，先小心点。OK， 耐钢，哎，这些耐钢什么的都拿一下啊，不拿白不拿。OK， 咱们尽量小心一点啊。来，咱们再使用一下我们的数据穿刺，好，直接打开。打开之后，咱们再把这个箱子开一下啊。行，咱们就再进去。这里居然还能滑铲啊！走了。好，前面有人，直接一枪两枪，再见，搞定。OK。然后我们来到这里，应该就可以解锁这个保安系统了，我们就可以黑路它。这个是要在限定的尝试次数内找到正确的符号组合，也就是说我们要找到正确的符号组合。但是它这个，我改成数字之后，它好像也不是很那个啊。不太了解啊，咱们就随便选吧。哦，13跟92啊，懂了，也就是说咱们试出这个数字就行了。行，咱们就等于是说这个成功了啊。OK， 他就说必定成功的啊。行，如果想要快一些，我们就可以更快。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进到前面的这个保险库了。好，咱们就直接进去。好，要出示身份证明啊！我们很尴尬的说啊，未获得权限，坏了。这里有个机器人，把这个门锁死了。TT8L 啊，密码是天选之人。Of course it is. Hey, come back. I know you're in there. Grandio chop. 好，成功了吗 ？Hello. 好，成功了，果然是天选之人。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保险库门打开，我们就可以进去了啊。OK， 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访问计算机，获得我们要的这个东西啊。好，门打开了，咱们就直接过去。You're not Zarek Besh. What is this? Where's my cash? Use a hand here. 结果我们发现了一个人啊。 Code was good. Asara, did you find it? No. The stories about Sliro and Zarek Besh, they're all true. We've got to go. You'll get paid once we're safe. You have our word. Wait! Nobody move. You either pay me now, or just pay me. 我们只是想要钱去买飞船而已。 So? 但这个时候，咱们根本没有时间内讧啊。 Join us and fight the Empire for the future of this galaxy. What's it pay? We don't have time for this. Wait. 好，直接有个老六偷袭，咱们直接倒地。 Eyes open, Kay. Here we go. 好，这个时候咱们就进入了一段沉重的回忆。 Picking the mark's half the game. See? They don't even know we exist.
You're a little young for a thief. 好，这个时候就被抓住了，赶紧跑！ Where are you? I messed up. Watch it. Hey! Welcome back, kiddo. Now, what was your lesson? Can't trust someone's always gonna be there. That's my girl. 好，我们就了解了我们的凯的小时候的事情啊。但这个时候咱们 I can explain. 单独被抓住了。 You must be Sliro. Your friends abandoned you. Friends. What friends? How long have you been part of the Rebel Alliance? Oh, you're serious? What do the rebels want with Zarek Besh? Listen, I don't know any rebels, but I know people. Let me go. I get answers. We solve this together. You're gonna have to do better than that. 好，这个时候咱们抢了枪之后，直接逃跑。 Always there when I need you, Nix. 咱们现在就赶紧走， How do I get out of here? 离开这个地方，逃离豪宅啊！直接冲！ OK， 咱们赶紧走，离开这个，按照我们之前的原路返回啊！得赶紧撤。这里有个通风口，咱们直接打开。好，下来之后，咱们继续往前走。 咱们慢慢的是可以回血的，所以说我们也不用担心。好，再从这边打开，我们就出来了。得找机会啊，得把这个打爆，这样的话它就停了，我们就可以下去了。Holy shit啊！赶紧冲刺，离开这里。好，下来之后咱们继续往前走。这里有个东西，咱们拿个药，然后继续往上走。 这是第2次搞砸了啊，所以说我们开局啊非常的不顺利啊。行，来到这里，咱们打开通风口，这样的话我们就总算是出来了。 Okay, Nix, new plan. We're gonna steal that ship and fly out of here. 接下来就要搞到那个飞船，我们就可以离开这里啊。行，看看这个油桶能不能打爆。好，直接打爆，打爆之后咱们直接走，别急，右边还有，直接打爆啊！给他们制造混乱，我们才能有机会脱身啊！没有药了，别急，扎个药，走，继续，无视他们，直接冲过去。 好，我们只能够靠自己想办法逃离这里。终于上去了，啊，就在命悬一线之际，还得靠自己掌握这个飞行摩托，或者说开飞船的能力。Nope. That's not it. 啊，坏了啊！一顿操作猛如虎，一看操作205。 That's fun. 哦，还能放炮，也是我们虽然没有获得我们的钱，但是也意外了，抢到了一个这个外星飞船，从而逃离这个星球。好，咱们就可以开火把这个防御罩打破，我们就可以继续往前走了。W 按住，直接冲。 啊！但咱们的操作技能太差了啊！哎，快走快走，往上飞往上飞啊！咱们赶紧撤了。
好，这样的话，我们终于逃离了之前那个位置啊，来到了太空当中。但后面还有一些追兵啊。 Work, you piece of scrag! Toshara. I'll take anywhere. 好，直接来个时间签约，咱们就来到了一个新的地方啊，来到了一个新的地图当中。 We're okay. We're okay. 最后晋级迫降。行的啊，那我们本一期的话呢，也就到此结束了啊。喜欢视频的室友呢，也希望能够多多点赞、投币、3连支持一下。那我们就准备下一期再见了啊！可以看到这里的防守也是非常的严密，不过我们躲在大石头后还是安然无恙的啊。行，那大家拜了个拜，拜拜。